いいじゃないか。ボタン外して。今ブラしてないから。初次见面就发生关系，确实是一种特殊的体验。这对夏生来说可能充满了意外和新奇。这一场经历无疑给了他一次难以预料的经历。他原本只是参加联谊会，但在不擅长社交的情况下，却被一位名叫刘一的女生吸引。刘一的冷静和不合群的氛围，使他在人群中显得格外引人注目。二人在前去打饮料的途中，刘一突然提出要一起先跑，夏生欣然同意。不料刘一却将他直接带回了家里，给了夏生一次意外之旅。夏生可能感到懵了，而刘一则以有事要帮忙的理由将他带入卧室。对于夏生而言，这是一次突如其来的经验尝试。刘一给出的理由却是他对这次经历的一种纯粹探索和试探的态度。他并没有喜欢的人，也不寻求男朋友，他甚至不想和熟人发生这样的关系。夏生的心境确实复杂，被刘一主动的举动搞得有些措手不及。尽管脑海里闪过了他心仪的老师杨菜，但面对刘一的主动，他难以拒绝。然而事后刘一却保持冷淡，告诉他以后还是陌生人，这让夏生感到更加困扰和不解。他寻求了死党小胖的意见，询问这样的经历是否太过草率。小胖却直言不讳，告诉他与其单相思，不如就像现在这样。这时夏生才意识到，他心中的那个人竟然是自己的老师杨菜。一年前在天台，夏生便爱上了杨菜的回眸，然而杨菜一直将他当作小孩子，且以小孩子不在他的考虑范围内为由。夏生曾撞见杨菜在天台流泪，但杨菜总是用电视剧感人的借口搪塞。夏生心疼又担心，想要保护这个女人，但杨菜却坚持将她视为小孩，并告诉她大人有大人的苦衷。回到家后，夏生的心里充斥着刘一和杨菜两个女人的画面，这让他感到心如乱麻，陷入了感情的混沌之中。夏生的故事中，父亲突然告知他一件惊天大事，母亲早逝，父亲打算再婚，而对方今晚就要登门拜访。门铃响起，让夏生来不及反应，原来要和爸爸结婚的阿姨竟然是刘一和老师杨菜的母亲。晚上刘一告诉夏生，他是赞成妈妈再婚的，并劝他忘了两人发生的事情。夏生同意爸爸再婚，但没等他适应，阿姨一家就直接搬了进来。之后他们三个人直接住在一个屋檐下。夏生发现杨菜是个马虎的酒鬼，他不仅忘记自己在夏生家里，还裸露身体走出来，甚至他经常躺在沙发上烂醉不醒。自己喜欢的女神突然变成了自己的姐姐，并且生活在了同一屋檐下。看着醉酒的杨菜，夏生的心砰砰乱跳，眼看就要发生点什么，杨菜的妹妹刘一却突然出现在了身后。刘一还是一如既往的面瘫脸，并一把把姐姐拖回了房间。夏生在学校的第二天被两个好哥们拉去围观新来的转学生，而就在这时，转学生走到了他们面前，原来就是当时联谊的那个女生，也就是刘一。刘一毫不避讳地走到夏生面前，引起了旁人的注意。夏生赶紧捂住了刘一的嘴，拉着他到了一个没人的地方。他告诉他不要特意向大家说明他们的关系，尤其是他们现在是兄妹这一事实。然而刘一却误解了夏生的意思，以为他是让他别在学校和自己说话。夏生刚想叫住他，却被两个好哥们擒住。这时好哥们们逼问夏生联谊后两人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夏生支支吾吾的不肯说，找了个借口便溜之大吉。夏生回到厕所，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他想起了刚刚刘一冷漠的反应，怀疑自己是不是说错话了。然而他也没空多想，走出了厕所。这时他的身后却传来了熟悉的声音，原来是姐姐兼老师兼暗恋对象的杨菜在和他说话。夏生一脸害羞地问杨菜，还记不记得昨晚的事。杨菜的脸也一下子红了，夏生也被吓了一跳。杨菜也向夏生保证自己以后在家会注意些，他对夏生吐了吐舌头就离开了。夏生望着他离开的背影，心里的心动又多了一分。午餐时间，夏生来到刘一班上，却看到他一个人在吃饭。他一问才知道，原来是刘一太直率了，让人根本无法和他交谈下去。说到这，刘一就有些自卑了，明明姐姐杨菜那么活泼外向，很快就能和别人打成一片，但他却很难做到。夏生看不下去了，决定帮他练习一下，没想到被刘一气得差点和他吵起架来。他们的声音也越来越大，大家纷纷好奇地围了过来，听到他们的对话后都笑了，也都知道了刘一其实并没有恶意，他只是个不善于表达的天然呆罢了。他们表示愿意继续和刘一做好朋友，刘一害羞的脸都红了。放学回家的夏生再次经历了尴尬场面，他正准备进浴室洗澡，却发现浴室里还有一个人，原来是刘一。夏生赶紧关门道歉，并打算离开，可没想到的是刘一却突然叫住了自己。夏生紧张地背对着刘一，但刘一却不再害羞，毕竟该看的不该看的都已经看过了。但刘一这次把他叫进来，不是为了那件事，而是想跟他说昨晚的事情。原来是刘一察觉到了夏生看姐姐的眼光不一般，他想知道夏生对姐姐的感情。夏生并没有把心里话告诉他，刘一见状也识趣的不再多问，而是叫他忘了今晚的事。但这种事情哪是说忘就能忘的。这天晚上爸爸妈妈出门约会，家里只剩下了他们三人。吃完饭刘一便回了房间，而夏生则是老实的去刷碗。杨菜也趁机调戏起了夏生，不料一个不小心滑倒，幸好夏生一个箭步将他拦腰抱住，两个人来了个深情对视。眼看就要发生点什么，一旁的电话铃声却响了起来，原来是杨菜的男朋友打来的。挂掉电话的杨菜便立刻出门，只
只剩可怜的夏生一人独自等待。不久后，杨菜便回到了家中，可脸上却挂满了泪痕。在家中等候多时的夏生看到了此时的杨菜，心疼极了。他想安慰心上人，杨菜却始终不肯对他开口。第二天放学后的夏生去了死党小胖兼职的地方，他打算和小胖谈谈心，聊聊最近发生在自己身上的这些事情。可好巧不巧，却听见了店员在聊八卦。他们说最近店里来的人都不太清楚，有搞婚外情的，有老公家暴的，还有包养男友的陪酒女。店员们甚至还模仿起了他们的谈话。下班后，夏生和小胖两人走在大街上，却突然看到了一个熟悉的人影。想不到好朋友却抢先开口了，他告诉夏生，这个女人就是那个搞婚外恋的女人。夏生整个人呆在了原地，他怎么也想不到眼前的这个女人正是杨菜。回到家后的夏生想起今天看到的一切，真相仿佛拼图般的一点一点被拼凑出来。夏生终究还是接受不了，忍不住在深夜敲开了杨菜的门。他已经没有耐心拐弯抹角了，直接就问老师是不是在谈婚外恋，并且他直说自己的朋友看到他了。杨菜搪塞只是和男性朋友在一起，但夏生却忍不住把小胖所听到的对话原封不动地说了出来。杨菜愣住了，自嘲地笑了笑，对夏生说道，那又怎么样呢，大人的世界不是小孩子该踏足的。夏生再次崩溃，没想到这一切竟然是真的。杨菜想把夏生推出门结束这个话题，已经失去理智的夏生却一把抱住了杨菜，一口吻住了他。杨菜缓缓闭眼，接着一把推开夏生，并给了他一巴掌。夏生恢复了点理智，刚想道歉，杨菜却一把将他扯了过来，又堵上了他的嘴唇，还顺势将他摁在了床上。可接下来的话却让夏生彻底崩溃，他认为夏生只是个在逞强的小孩。杨菜起身走了起来，并为他开了门，示意夏生出去。回到房间的夏生痛苦万分。第二天一早，爸爸大吼着跑了出来，原来是发现了夏生留下的纸条。夏生离家出走了，爸爸妈妈误以为夏生是因为反对他们再婚而出走的，但只有杨菜才知道夏生出走的真正原因。刘一看到发抖的杨菜，似乎明白了什么，而咱们的夏生自然是来到了死党的家里。外出寻找夏生的刘一却歪打正着的看见了站在窗外的他。刘一表示自己也想一起留在小胖家里，他告知小胖的妈妈自己是夏生的妹妹。晚上刘一把姐姐的事情说了出来，原来刘一早就劝过姐姐，可深陷爱河的人怎么可能那么容易上岸，姐姐还是义无反顾地爱着那个人。看着刘一和夏生都想杨菜分手，小胖便决定帮助他们。三人定制了一个作战计划，计划结束后两人也回到了家中。爸爸妈妈正一脸泪痕地坐在桌前，正准备签离婚协议书。夏生也告诉爸妈这是场误会，同时也为自己冲动的行为而道歉。一旁的杨菜也疯狂道歉，因为只有他知道今天所发生的一切全是因他而起。第二天一早，夏生和刘一便鬼鬼祟祟地躲在门口，他们准备开始他们作战计划的第一步，那就是跟踪要和男朋友约会的杨菜，揪出他背后那个出轨男到底是谁。他们偷看了杨菜的行程日记，选择在杨菜晚回家的那天跟踪他，但没想到尾随了一晚上，杨菜也只是独自去了酒吧，他还一个人去听了现场相声，甚至在路上回想刚刚的节目，他还笑出了声，一点都不像一个被感情困扰的人。第二天，刘一和夏生仍不死心，继续跟踪杨菜，但杨菜下班后，私会的竟是班上的女学生，他在和女学生探讨前程的事，怎么看都只是一个普通的好老师。第三天、第四天的结果都一样，刘一和夏生坐不住了，于是开启了 B 计划，就是趁杨菜洗澡时，把他的手机偷偷拿过来。他让刘一模仿杨菜的语气和男朋友说分手。刘一紧张地拨通电话，可原本就社恐的他听到声音后更是害怕地说不出话了。 B 计划也不得不以失败告终，二人垂头丧气地来到小胖兼职的餐厅，他们把最近的情况都告诉了小胖和店长，希望他们再支支招，但这种事旁人显然也是不好插手。正当夏生垂头丧气时，店里却突然来了两位客人，这可把大家都看呆了，来的客人竟是杨菜和他的男朋友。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，这下终于被逮了个正着。夏生忍不住猛地拍桌站起，让眼前的男人和杨菜分手。看着夏生过分激动的情绪，大家决定坐下来好好谈，但男人的一番话又再次惹火了夏生，他让大家再给他一点时间，他就能。还没等话说完，他就被一杯凉水泼了过去，大家都惊呆了，因为这杯水不是夏生泼的，而是妹妹刘一泼的。他再也听不下去了，接着愤怒地跑了出去，夏生赶紧追了上去。而饭桌这边，杨菜也流下了眼泪，杨菜不希望家人替自己担心，虽然心如刀割，但他最后还是选择了和男友分手。第二天是夏生生母的忌日，他带着花来到了妈妈的墓前，没想到杨菜和刘一也来了。杨菜告诉他们自己在两者之间认真权衡过，觉得还是家人更重要，所以他决定不让家人伤心，和男朋友彻底一刀两断。夏生和刘一开心的相视一笑，自己心爱的姐姐又回来了。这天早上，刘一刚来到学校里放东西，他抬头却发现一只挂满玩偶的包出现在眼前，没想到的是这个夸张玩偶包的持有者竟然是个美少女，她是刘一的同班同学桃子，为了表示友好，他还送了刘一一只做的最好的玩偶，但这只玩偶却在中午吃饭时被班上的其他女生看到，那群女生如同看见瘟神一般，她们立马夺过刘一手中的玩偶，一把将它丢进了垃圾桶。
他们让刘一和桃子保持距离，以免被染上魅惑男人的毛病。他们口中的桃子不仅换男人如同换衣服，夏天也爱故意露事业线，甚至弯腰露出自己的身材。刘一却突然站了起来，走到垃圾桶旁边捡回了那个玩偶。他还告诉这群女生，就算他真是这种人，要不要和他交朋友还是由自己决定，他不需要他们插手。这群女生看他这样也都不再多说什么。放学后桃子又来找刘一了，刘一也忍不住问了桃子这个问题。桃子想了想，如实告诉了他。刘一听完不知道说什么的看着眼前这个可爱的少女，这不是传说中的废柴男制造机吗？两人之后便一同来到了书店，在这里他们遇到了夏生，桃子却对夏生一见钟情。过马路时夏生温柔的行为更是让他心动。夏生走后，桃子害羞地问刘一夏生有没有女朋友，他想追夏生。回到家后的刘一反复回想着和桃子的对话，心中却有种奇怪的醋意。第二天桃子果然主动出击约夏生了，转身的时候其身材果然露了出来。可今天刘一却突然生病了，夏生还是很担心刘一的，他决定失约桃子回家照顾刘一。刘一让夏生拿来热水、毛巾和睡衣，并直接当着他的面脱下了上衣，他让他帮忙塞进去一下。望着眼前生病的刘一，夏生也是选择留下来照顾他，可刘一却脱下衣服让夏生帮忙擦擦背。夏生听到这个奇怪的要求还是尴尬的愣住了，虽然两人之前有过，但此刻刘一可是自己的妹妹。看着刘一那可怜柔弱的眼神，夏生最终还是同意了，但那些画面却在他脑海中不断出现。他反复告诉自己，刘一现在是病人兼自己的妹妹，不准有其他的想法，这才勉强让自己冷静下来。夏生帮刘一盖好被子，刘一却突然开口说道，他的同学桃子喜欢夏生，也如实告诉他自己的心里有种奇怪的感觉。他还问夏生是怎么想的，夏生欲言又止，他并没有回答这个问题。此时的他更担心的是刘一的病情，看着刘一依旧高烧不退，夏生也打电话向继母求助，可没想到继母却让夏生拿退烧栓剂给刘一使用。刘一表示现在自己完全没力气，让夏生帮他一下。只见刘一翻了个身，让夏生帮忙把退烧栓剂塞进去。终于在夏生的努力照顾下，刘一退烧了。第二天来到学校，桃子看见夏生一下子迎了上去。夏生慌忙解释，昨天是有其他原因才没和他约会的。桃子大方地笑了笑，并约夏生今天放学一起吃饭。但这一幕却被夏生的好兄弟看见了，他们把桃子的传闻告诉了夏生。夏生有些震惊，但还是去了约会。桃子给夏生做了丰盛的爱心便当。夏生好奇地问了他，是不是会对每个人都这样？但桃子却说只对喜欢的人这样。他说自己的大胆直白是想尽力去争取自己想要的东西，不想日后留遗憾。桃子的勇敢让夏生羞愧地垂下头，看着眼前的夏生，桃子也忍不住地亲了上去。他接着牵住夏生的手，并邀请他放学后和自己一起回家。回到家后，桃子一口吻上了夏生，接着又顺势将他摁倒。夏生看着眼前这个女孩，心里也是百感交集，如果和桃子交往了，也许就能将自己心中的洋菜给忘掉。虽然桃子有些不好的留言，但她不是家人也不是老师，夏生于是便任由桃子摆布。而此时一旁的手机却响了起来，原来是刘一发来的短信。夏生告诉桃子是家人发来的，问他晚上想吃什么，想不到桃子眼里却充满了羡慕。对于桃子来说，家人的陪伴是件十分奢侈的事情，因为爱他的父母很早关系就不好了，所以基本都是一个人吃饭。夏生看着这样的桃子有些心疼，但桃子却让他进行下一步。就在这时，夏生突然注意到了桃子的手腕，桃子有些慌张地将手藏起来，并向夏生解释这些划痕不是最近的，是之前有段时间他想不开才这样。夏生听完桃子的话，便扣好扣子站了起来。桃子害怕地抓紧床单，担心夏生是不是嫌弃这样的他。夏生却回头问他附近有没有超市，原来夏生只是去超市买了点菜，给桃子做了一份炒乌冬，他想和桃子一起吃顿饭。吃着眼前这碗炒乌冬，感受着夏生的陪伴，桃子忍不住地哭了出来。第一次有人对他这么好，他提出了想和夏生交往，但夏生却拒绝了。夏生觉得现在的他们还是不要作为互相依靠的人比较好。第二天，夏生在天台看着小说，突然发现国文老师也躲在天台抽烟，老师以为夏生是偷溜出来的，但他看到夏生手中拿着的书后便欣慰地笑了。就在这时，老师突然向夏生走来，一把捏住夏生的下巴，夏生吓了一跳，还以为他要干什么呢。回到走廊里，夏生又碰见了刘一，刘一说有事情要找夏生帮忙。夏生的脑袋里瞬间闪过一些让人脸红心跳的画面，以为刘一又要干嘛，结果刘一却是因为想找社团的事，要夏生陪他一起逛一下。刘一还提起桃子，说昨天夏生给他做炒乌冬的事情，接着他便摆出一脸吃醋的样子。夏生慌忙承诺下次也做给他吃，刘一这才满意的离开。没想到下课后，夏生的身后还跟了两个跟班，原来是好兄弟们知道了夏生要陪女生去逛社团，兴奋的眼睛都直了，他们便缠着夏生一起来了。他们一起来到了运动系社团，看着运动场上年轻女孩的身体，两个跟班口水都流出来了，他们连招呼都没打一声就溜走了。夏生赶紧道歉，刘一一脸不知道说什么的看着他们。接着他们来到了图书馆，发现这里竟然还有个文艺部，但奇怪的是一个人也没有。在这里夏生也发现了自己想看的书，因为没人便直接借走了。等到他来还书的时候，却看到了震惊的一幕，国文老师竟然在和学生亲吻。夏生看得脸红心跳，尴尬的想悄悄溜走，
但鞋子还是发出了摩擦地板的声音。夏生屏住呼吸，缓缓转身，不料老师和学生已经站在了身后。定睛一看，这不是自己的国文老师吗？夏生红着脸慌忙道歉，还问他们刚刚在干嘛。女生告诉夏生说，刚刚只是在帮老师取掉落在眼睛里的睫毛。所以真的是这么一回事吗？国文老师看着夏生问他为什么脸这么红，是不是以为老师和学生在做什么不知廉耻的事。夏生支支吾吾地否认。老师瞅了眼夏生手上的书，一手搭在了他的肩上。他告诉这个女生，夏生要报名加入文艺部。原来女生名叫委员，是文艺部的部长。委员兴奋地瞪大双眼，夏生刚想否认，却被老师一脚踩住。老师告诉夏生，没经过同意就拿走学校的东西可是不行的。夏生也只好无奈地妥协。可让夏生没想到的是，这个文艺部才刚刚成立，委员同学是唯一的社长兼社员。有了夏生的加入，老师决定做做宣传，扩招一下成员，他就让他们去发传单了。社长委员告诉夏生，这个社团只有他一个人，所以不能被学校列入正式社团。但夏生的加入让他备受鼓舞，他有信心能让越来越多的人喜欢并加入文艺部。夏生也打起精神来，帮委员一起发传单，一双手接住传单并停住了。夏生抬头一看，发现原来是刘一。刘一询问夏生是不是要加入文艺部，夏生犹豫着刚想否认，国文老师却不知道什么时候悄悄冒了出来。他一脸坏笑地说，夏生已经提交了入部申请，他还提醒他不是签了要做他奴隶的契约吗？夏生十分疑惑，老师也笑着走开了。老师让他作为部员好好招人。这天文艺部举行了社团活动，夏生和委员都及时到场了。想不到老师了解到两人都没有恋爱经验后，他竟让他们直接接吻，感受一下恋爱的感觉，这样他们才能写出更有深度的爱情小说。夏生被老师的这番话震惊了，但转身看到委员部长已经做好了准备，夏生也只能硬着头皮上。他抓住委员的胳膊，随着他的脸越凑越近，委员也愈发紧张。突然夏生松开了委员的胳膊，并递给了他一张纸。原来夏生看见了委员眼角的泪水，他还是觉得不能勉强，他的行为让老师对他另眼相看。老师也决定认真读一读夏生之前写的文章。回到家的夏生立刻开始奋笔疾书，得知了夏生正式加入文艺部的刘一害羞地开口了，他也想和夏生一起加入文艺部。这天刘一如约来到文艺部报道，桃子竟也跟着刘一一起来了。他听说刘一和夏生都要去文艺部，便也想加入他们。这下委员社长开心极了，热情地欢迎两人，同时他也称赞夏生推荐的书很有趣。看着夏生和委员开心的对话，刘一心中突然有了种奇怪的感觉，这种感觉让他在家都难以静下心来。于是刘一独自一人来到了老地方，店长看着刘一心事重重，主动和他谈心。刘一告诉店长，最近自己会突然特别在意某些事，以及某些人对自己的态度，有时候还会有一种烧胸口的感觉。店长一听就明白是什么情况，他耐心地和刘一解释，你这种情况多半是有喜欢的人了。刘一呆呆地望着店长，也明白自己可能是爱上夏生了。而另一边，独自在家的夏生和杨菜畅聊了起来。杨菜感谢夏生没有把前男友的事和爸妈说，他还约夏生周末两人单独出去玩。这天也很快就到来，夏生和杨菜一起吃了午饭，还逛了很多景点。他们一直从白天玩到了傍晚，两人之后来到了一个沙滩上。夏生故意对杨菜说，自己要像个小孩子一样光着脚在沙滩上跑一跑。杨菜一下就听出了他的阴阳怪气，他转头问夏生，是不是还在意自己说他是小孩子这件事。他解释自己当时并不是真这么想，只是那个时候选择了最伤人的话。夏生和杨菜并排坐在沙滩上，他忍不住问杨菜，明明自己的父亲也因婚外情离开了他，他为何还会去选择谈这种恋爱。这次杨菜没有隐瞒，而是选择说出了全部事情。原来他的前男友也是他的老师，并且还是他的初恋。学生时代的他也有被同学孤立，而一直保护照顾他的正是自己的老师，所以他才会有这么深的感情，以至于知道自己做了第三者也没有选择放弃。而夏生脑袋里也闪过了一些杨菜的画面，他鼓起勇气把自己写的小说给杨菜看，并认真地向他表明了心意。杨菜这次没有拒绝，而是牵住他的手一步步往海里走去。夏生急忙问他要干嘛，杨菜直直地盯着夏生，告诉他两人在一起如果被发现了，不管在家中还是社会上，所有的立场都会被迫抛弃，这不就跟殉情一样吗？如果没做好准备就别开始。说着他转头往岸上走去，让夏生回到岸上就好好的和他做姐弟。由于海水把衣服都打湿了，两人回家时都穿上了新买的衣服。这一幕被一旁的刘一看到了，刘一心里很不是滋味，而他也发现自己在日常中越来越在意夏生。这天晚上，失眠的刘一敲开了夏生的房门，他和夏生并排坐在床边，他将手搭在夏生的手上，害羞地低下头。夏生也被这番操作给整不会了。刘一半夜来到夏生的房间里，向他提出了一个请求，想要一个拥抱。夏生的第一反应就是回绝，毕竟现在刘一和自己是一家人，即使没有血缘关系，但此时的夏生脑海里闪过了杨菜的画面，他很想放下对杨菜的感情，于是还是同意了刘一的请求。事后刘一害羞地低下头，有一种飘飘然的感觉，之前他心里的不悦也全部烟消云散。刘一向夏生表明了心意，告诉他他可能动心了。刘一走后，夏生把自己的头蒙住，他总觉得自己这样做不对。第二天，文艺部的成员又聚集在了一起，这时国文老师也出现了。
虽然他对大家自觉集合很欣慰，但他还是提醒了大家，忙社团活动的同时也不能把学业落下了。于是这天晚上，夏生和刘一纷纷跪倒在杨菜面前，二人请求杨菜帮他们补课做期末前的冲刺。杨菜耐不住他们的软磨硬泡，还是答应了。补课的时候，刘一把夏生和委员的事说了出来，他以为夏生喜欢委员，所以心里也有点吃醋，想不到杨菜听到这话一下子开启了兴奋的八卦模式。夏生心里有点不是滋味，他不想老师觉得自己有二心，这件事一直困扰着他，就连回房间写作业时他还在纠结着这件事。纠结了半天，夏生还是决定去找杨菜谈谈心。夏生来到杨菜房间门口，发现门并没有关紧，于是夏生透过门缝往里看，却看到了让他震惊的一幕。杨菜竟独自一人解决着需两人才能解决的问题，其嘴里还念叨着前男友的名字。夏生整个人呆在了原地，手中的书本也不小心掉在了地上。杨菜被吓了一跳，赶忙走出来查看，还好夏生躲得快，才没有被发现。可尽管如此，躲在走廊里的夏生心情还是跌到了谷底，他没想到杨菜还是忘不了那个人。接下来的几天里，众人也顺利通过了考试，迎来了期待的暑假。这样一来，夏生和杨菜待在一起的时间又变多了。这天夏生去学校借书，在这里遇到了回国的留学生黄毛，两人一起来到老地方喝了杯咖啡。店长也吐槽最近这附近好像有个偷内衣的贼，而就在两人回家的路上，恰巧撞见了这个偷窃内衣的人。两人见状便追了上去，一举将他拿下，接着就把他送到了警察局。刘毅也担心夏生，来到了警局，夏生也顺便澄清了一下自己。而夏生身边的黄毛居然对刘毅一见钟情，黄毛拜托夏生当月老给他们牵牵红线，让夏生把刘毅约出来一起玩。夏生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把这件事和刘毅说了。正在切菜的刘毅以为夏生想撮合他们，气得猛地放下菜刀回了房间。于是夏生便做了一碗炒乌冬来到刘毅的房间，想让刘毅消消气。刘毅吃完炒乌冬依然气鼓鼓地看着夏生，夏生向他道歉，可谁知刘毅却撅起了嘴。就在两人热吻时，夏生无意一瞥，却发现门口竟站着杨菜。杨菜震惊地呆在原地，接着又立刻转身离开。夏生猛地起身追了上去，他慌忙抓住杨菜的手，想向他解释这一切，可杨菜却甩开了他，告诉他此刻夏生不管说什么他都不会相信的。夏生崩溃地抱着头蹲在杨菜房间门口。这时刘毅走了过来，他决定和杨菜姐好好谈谈。刘毅向杨菜坦白了自己对夏生的感情，也告诉杨菜刚刚是自己主动的。杨菜有些激动地抓住刘毅，告诉他这种关系可是不行的。刘毅觉得是重组家庭，根本没有血缘关系，所以无所谓。听了刘毅的说辞，杨菜便低下头，也没有再说什么。第二天夏生和黄毛见了面，并告诉他刘毅不想出来。黄毛也注意到今天夏生十分消沉，这也让他觉得日本人都太过内向，并劝夏生把想法说出来。黄毛的话一下子点明了夏生，他决定回家好好和杨菜谈谈。他敲了敲杨菜的门，让杨菜听他解释，没想到杨菜直接就问夏生是不是喜欢刘毅，而夏生的回答却让他更加失望。夏生告诉他对杨菜的感情始终没变过。杨菜不理解，既然这样，为什么夏生还会对刘毅做出那种事。伤心的杨菜决定搬出这个家，自己独居一段时间。当杨菜把这个决定告诉家人时，家人都很震惊，但还是尊重了他的意愿。爸爸提议在杨菜离开之前全家人一起出游一次。庙会上，夏生仍旧有些闷闷不乐，他悄悄地跟在杨菜的身后。他把杨菜拉到一个没人的地方，想和他单独谈谈。杨菜告诉夏生自己要搬出去并不是因为那件事，但杨菜的肢体语言却暴露了他的真实想法。夏生一眼就看穿这是杨菜的借口，但杨菜却像被戳穿了一样生气地走开了。幸好遇见了店长，他们强行把杨菜拦住，让他们有机会再次坐下来好好谈话。杨菜再也忍不住了，他捂着脸告诉夏生他对他的感情也发生了变化。看到他和刘毅的那一幕，比起被爸爸妈妈发现，他心中居然更多的是嫉妒。于是为了避免自己真的喜欢上夏生，他才决定搬出去，这样就能扼杀这个念头。夏生听着听着居然笑了，杨菜以为夏生在嘲笑他，气得起身就想走。这时一双手将杨菜揽入怀中，夏生温柔地告诉杨菜他和老师两情相悦的，但回到家的杨菜并没有改变自己的想法，还是决定搬出去住。夏生一脸失落地坐在杨菜的房间，问他为什么还是要搬出去。杨菜却害羞地笑了笑，说搬出去两个人单独见面也方便一些。夏生听到这话大吃一惊，一下子就兴奋了，他已经听懂杨菜的言外之意了。这天妈妈发现刘一最近都闷闷不乐的，她安慰着刘一并劝他出门散散心。刘一听了妈妈的话起身出门去了图书馆，想不到他却在图书馆撞见了国文老师，而他身边竟站着杨菜的前男友。看到刘一一脸的敌意，前男友感到十分抱歉，他想请刘一吃个下午茶，顺便好好给他道个歉。他们来到老地方拉曼餐厅，刘一仍旧对眼前这个男人没有好感，便点了最贵的菜想宰他一顿。然而前男友并没有计较，而是和他解释道自己已经和妻子离婚了，并且从那以后他就再也没有联系过杨菜，并不是自己放下了，是男人的尊严让他不能回头找杨菜，毕竟是杨菜提出的分手。刘一听完愣住了，他希望此刻眼前的这个男人回头去追求杨菜，带给杨菜开心和幸福。而前男友却说他感觉杨菜的内心似乎有了什么变化，
刘一把最近杨菜要搬出去的事告诉了他们，也告诉了他们自己的苦恼，但前男友却让刘一相信杨菜，因为杨菜不是那种撒气就搬出去的人。这句话反而点醒了刘一。晚上回了家，刘一再次来到了姐姐房间里，他躺在姐姐的腿上求姐姐不要走，还说自己可以不对夏生动心，他希望姐姐可以改变心意。而杨菜却温柔地摸着刘一的头，告诉他只要做自己就好了，其他的什么都不用变，也告诉他周末会尽量回来陪他。第二天夏生回到家里，发现自己门口的地上放了一封信，他捡起来一看，信封里居然有一把崭新的钥匙，难道是杨菜？夏生想着想的脸都红了，转身却发现刘一傻傻地站在杨菜房间门口。晚上夏生来到杨菜的房间，却发现刘一站在这里发呆。发现夏生后的刘一转身猛地抱上去，告诉夏生幸好有他在，不然他肯定更难受。夏生拍了拍刘一的背，告诉他作为家人他会陪刘一一起努力的。刘一听到这话却嘟起了嘴。晚上夏生也交代刘一自己去小胖家，但结果却是朝杨菜家奔去。夏生敲了敲门，发现并没有人回应，于是害羞地拿出那把钥匙，果然是这里的钥匙。夏生一步步往里走去，发现杨菜正躺在床上呼呼大睡，他忍不住靠近杨菜，红着脸坐在床边静静地看着他。这时杨菜却突然醒了过来，他告诉夏生自己可能是收拾行李太累了才睡着的。夏生却激动地和杨菜说自己看到钥匙开心的都要上天了，他说自己已经做好了一切准备，便一口吻向了杨菜。接着夏生表示自己就要刹不住车了，杨菜却推开他的手坐了起来，告诉他两人才刚刚开始，转眼间暑假就结束了。夏生和刘一也再次回归校园，黄毛见到夏生兴奋地冲上去抱住了他，看到刘一也在一旁，黄毛害羞地和他打招呼，他一副要发动猛烈追求攻势的样子。得知夏生和刘一都在文艺部，黄毛也死缠烂打地想加入，夏生便带着黄毛去见了国文老师，因为黄毛并不像是对小说有兴趣的人，但老师还是欣然同意了黄毛的加入。这天夏生在楼道里遇见了杨菜，但杨菜却不像往常一样和他开玩笑，这让敏感的夏生感觉心里有些失落，他忍不住蹲点等杨菜，想问问杨菜是不是还没做好心理准备，他怕自己是杨菜的负担。杨菜没有回答，而是把夏生拉到拐角的走廊，他告诉他是想好好珍惜这段关系，所以才慎重行事，说着一把按住夏生的肩膀往下蹲。原来是学校的主任从这里经过，杨菜怕被发现才这样，接着两人就在走廊热吻起来。夏生几乎每天放学都跑到杨菜家里，热恋期的两人甚是亲密。这天校园举办了社团活动，文艺部这边也放出了杀手锏，让三个可爱的女生穿上了女仆装，他们甚至让黄毛也换了衣服，他们把文艺部打造成了一个可以读书的咖啡厅，而部员们就是这个咖啡厅的服务员，大家也都过得十分开心。过了几天，文艺部的部员们又聚在了一起，大家讨论着国文老师请假的事，大伙担心老师生病了，决定一同去探望。老师家里开门的却是一个女人，大伙以为国文老师悄悄恋爱了，可委员同学的脸色却变得十分难看，然而女人收到了什么东西就开心地离开了。大家也都向老师提出了疑问，令大家没想到的是，那个女人只是一个编辑，国文老师其实也是一个作家，而且正是夏生最喜欢的作家，这个女人也只是上门催收稿件的。得知真相后的夏生十分激动，而委员也终于松了一口气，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这一切都被夏生悄悄看在了眼里。第二天夏生故意调侃昨天的事，委员又激动又害羞，便用胳膊肘顶了夏生一下，没想到夏生直接就摔了下去，腿也给摔骨折了。杨菜听说了这件事，第一时间就赶回了家探望夏生。夏生有些伤心，这段时间可能没法经常去找杨菜了。杨菜也因为要备课赶回了家，家中只剩下了刘一和夏生。刘一做好晚饭端了进来，他竟有些开心地趴在夏生腿上。刘一告诉夏生，因为最近他经常去小胖家，所以休养的这段时间他应该哪都不能去了，他反而有些开心。夏生紧张地不敢看刘一，怕自己说谎的事被他发现。晚上夏生躺在浴缸里感叹骨折后走路都费劲，就在这时刘一却突然走了进来，夏生害羞地低下头，刘一却一脸淡定地告诉夏生他要帮行动不便的他洗澡。第二天刘一来到拉曼餐厅，还把夏生最近的遭遇告诉了店长，并告诉小胖最近夏生没法去他家了。小胖听得十分疑惑，说夏生已经很久没来他家了，这下夏生的谎言可穿帮了。回到家后的刘一质问夏生为什么说谎，紧张的夏生刚好瞥见了桃子送给刘一的玩偶，便立马想到了借口，他说自己这段时间其实是去桃子家了，而没和刘一说实话的原因是怕刘一听到这话不开心。刘一嘟起嘴唇，说自己才不会因为这个生气，只会因夏生说谎而生气。回到房间的夏生赶紧和小胖打了通电话，也坦白了自己和杨菜的恋情。小胖担心杨菜万一暴露了恋情一切就都完蛋了，夏生却认真地告诉他他会小心翼翼地和杨菜保持恋情的，他也认真和小胖诉说了未来的规划，小胖也欣慰地笑了。这天放学，夏生看着杨菜发来的照片入了神，还是决定放学以后去找他，他以去小胖家为借口对刘一糊弄了过去。夏生一到杨菜家就忍不住抱紧他，饭都不吃了直接热吻起来。夏生还耍起了滑头，想赖在杨菜家洗澡，但是自己腿受伤了要他帮忙洗才行。说着说着杨菜就把衣服脱了，眼看就要进行下一步，这时门铃却响了起来，
杨菜以为是快递员，便去开了门，可没想到门外站着的竟是妹妹刘一。刘一没有说话，而是径直地走向房内，看到了坐在地上的夏生。夏生害怕地低下头，再次抬头却发现刘一眼眶全是泪水。接着刘一便转身冲出了门，剩下夏生和杨菜不知所措地待在原地。回到家中的夏生发现刘一还没有回来，便又冒着雨出去寻找他。夏生在亭子里找到了已经哭成泪人的刘一，刘一哭着把一切都告诉了夏生。因为今晚下雨了，他就去了小胖家想接夏生回家，可夏生连电话也不接。他回到家发现夏生还是不在，刘一想是不是出什么事，便去了夏生房间寻找线索，结果他就看到了他写的小说，于是他便串联起了所有，之后来到杨菜家也证实了一切。刘一忍不住问夏生是不是喜欢杨菜，他想亲口从夏生嘴中听到答案。夏生垂下了头，得知夏生喜欢的是杨菜，刘一还是难过的哭了，接着便向夏生吻来。夏生慌忙推开他，刘一满眼泪光的抬起头看着夏生，祈求最后一次和他亲吻。回到了家里，两人都变成了落汤鸡。夏生看着饭桌上刘一特意准备的饭菜，又想起今晚的事，他觉得自己很对不起刘一，辜负了刘一对自己的喜欢，他要是早点告诉他真相就好了。而刘一则一个人躲在浴室，看来失恋的感觉确实不好受。第二天上学的路上，夏生拼命和刘一搭话，企图想讨好刘一，但刘一却转身告诉夏生，决定接下来要讨厌他，这样他就能让自己不那么难受。但是在夏生骨折恢复之前，他还是会帮助他的。刘一的一番话也让夏生心里更不是滋味。这天学校宣布了一个好消息，下个月就是休学旅行了，大家有整整一个月的假期可以去旅游，同学们都十分开心，但夏生却因为满腹心事开心不起来。下课后，夏生赶紧找到了杨菜，并告诉他，他把一切都和刘一说了。这个结果也让杨菜十分难过，但两人还是握紧了手，决定好好走下去。而刘一也开始疏远杨菜，在碰面时甚至把杨菜当作陌生人。面对这样的刘一，杨菜也有些不知所措。这天，文艺部的成员们都聚在一起，讨论着休学旅游的事。接着，国文老师也走了进来，并告诉了大家一个好消息。他说刘一写的小说获奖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刘一害羞的脸都红了，大家也都为他开心，反而是夏生为自己没获奖而失落的低下了头。这一幕也让细心的委员发现了。放学后的委员找到了夏生，告诉他，他其实也很消沉，从小就喜欢读书的他却没什么写作天分，他一个接一个的投稿，结果却是碰了一鼻子灰。但委员也悟出了一个道理，或许没有天分的人能感受到那些有天分的人不能感受到的东西。他劝夏生积极努力一些，夏生听完了委员的话，心情也终于由阴转晴。他再次来到国文老师的家中，请求国文老师收他为徒，不料却被国文老师一口拒绝。夏生把自己对写作的渴望以及热情都告诉了老师，老师对他的坚定不移很是欣赏，但同时也抛出了一个实质性的问题，如此渴望当作家的夏生，迄今为止写了多少部小说呢？听到这句话的夏生也是愣住了，同时他也暗下决心，自己要比之前更努力。学校迎来了久违的休学旅行，除了刘一，大家都玩得十分开心。喝醉的黄毛直接放飞了自我，不仅亲了夏生，还把国文老师也强吻了，他不愧是从美国留学回来的。这天大家来到海边，纷纷换上了泳装，刘一找到了杨菜，想和他好好谈谈。刘一态度的转变让杨菜开心极了，他立马和刘一道歉，告诉他只要刘一能原谅自己，他甚至可以和夏生分手，让三人回到跟原来一样。可刘一却突然捏住了杨菜的脸，让杨菜冷静了下来。刘一告诉杨菜，他的本意不是让他们分手，而且现在自己也已经想通了，愿意和杨菜和好。杨菜感动极了，狠狠地抱住了自己心爱的妹妹。转眼就到了休学旅行的最后一天，夏生和几个好哥们在街上闲逛，这时几个女生吸引了夏生的注意，夏生顺势望去，却被店铺里卖的戒指吸引了。他看着戒指，忍不住给杨菜发了信息，告诉他自己很想见他。杨菜让他趁今晚的烟火晚会偷偷溜出来，然后去房间找他。夏生按捺住内心的激动，到了晚上，夏生趁着烟火晚会瞬间溜走，一看到杨菜，夏生就忍不住立马抱住他。杨菜觉得这样下去对两人都不好，夏生却把杨菜的想法全部驳回，他给杨菜戴上了戒指，并告诉他自己的想法，他也认真考虑过和杨菜的未来。杨菜被感动了，二人看着窗外的烟花，夏生紧紧牵着杨菜的手，告诉他自己想和他结婚。听到夏生的这番话，杨菜忍不住流下了感动的泪水，接下来俩人就顺势在一起了。可意外总是来得这么突然，这天主任突然把杨菜喊到了办公室，并将一张照片推到了他面前，前一秒还在房间里卿卿我我，下一秒就被人拍了下来。看到照片的杨菜瞬间呆住了，主任也认出照片上的人就是夏生。就在这时，杨菜突然跪倒在主任面前，他祈求主任不要因为这件事找夏生谈话，自己也会主动离开学校。这天是毕学士的日子，杨菜却突然登上了台，告诉大家他要离开的消息。同学们听到这个话都惊呆了，夏生也是愣在了原地，不敢相信自己听到的一切，杨菜怎么会离开的这么突然，甚至一点消息都没收到。毕学士结束后，刘一急忙找到夏生，询问姐姐杨菜离开的原因，但夏生也是十分疑惑，他立刻拨打了杨菜的电话，电话那边却一直是忙线的状态，很显然杨菜并不敢面对夏生。
夏生奋不顾身地冲去了杨菜办公室，但他却被另一个知情的老师拦了下来。傍晚，杨菜又来到了天台，他期待地转头，却发现原来是国文老师。杨菜感谢这段时间以来国文老师对自己的照顾，但他却直接开门见山地问杨菜是不是恋情被上级发现了。原来他们的事情国文老师也知道，杨菜整个人都傻了。国文老师告诉他，夏生写的小说就是关于师生恋的，他多多少少感觉出来了一点。国文老师还告诉他，他的前男友当时也是这种情况，同样是喜欢上了还是学生的杨菜，所以他能理解杨菜的想法。听到这里，杨菜早已泪流满面，因为他觉得自己对夏生的感情已经止不住了。另一边，夏生来到了杨菜家里，却发现这里已经空空如也，只剩下一封写给自己的信。在信中，杨菜向夏生述说了发生的所有事情，他希望夏生能够将他忘记后好好生活，同时劝告他不要到处寻找他。夏生感到绝望，但最终没有能够克制自己，大声宣泄了出来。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，夏生陷入了颓废和绝望之中，他每天如同行尸走肉，让人心疼。死党小胖看不下去了，痛骂了一顿夏生，他告诉夏生不能对不起杨菜的一片苦心，这让夏生稍微恢复了一些理智，但仍然忍不住哭泣。从那天起，夏生全身心投入到写作中，日夜不停地创作小说。刘一向朋友们透露了夏生的情况，希望大家能想办法帮助他走出困境。得知情况的店长主动约夏生到澡堂谈心，他将自己是黑帮的秘密全部告诉了夏生。夏生也从店长的经历中得到了很多灵感。这天早上，刘一突然发现之前一直关在房间里的夏生居然走了出来。夏生告诉刘一，他的初稿已经完成，所以才出来透透气。迫不及待的，夏生和几个小伙伴一起去了国文老师家中，他带着自己写的初稿向老师展示。国文老师读完后大吃一惊，没想到这段时间夏生已经脱胎换骨，他的小说被选中并出版，夏生还获得了巨额的奖金。这天参加完颁奖典礼的夏生兴奋地回到家，突然看见了杨菜的背影。夏生来不及吃惊，便猛地冲上前，一把将他揽入怀中。他诉说着这段时间他对他的极致思念。夏生将杨菜的脸转过来时，却惊讶地发现在他面前的人竟然是戴着假发的刘一。刘一跑回房间，郁闷地趴在床上。夏生推门进来，向刘一道歉，同时注意到刘一眼角的泪痕。刘一告诉夏生，他只是感受到了夏生紧紧的拥抱，同时他也意识到夏生对杨菜的深情，他才会不由自主地想哭。突然间，刘一猛地将夏生扑倒，用力地吻上了夏生，而杨菜则是换了一头短发。故事到这里也到了尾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